哎呀，那谢谢杜医生啊。但是我还有一个事儿，就是我最近呢，你事儿咋那么多呢？你就我最近这季节性整的这个哮喘好像又要发作，就老感觉这个胸闷上不来气儿，一到晚上就咳嗽。就之前用的那个好像叫布地奈德，就直接吸的那个药，我现在用的还行不？布地奈德吸入气雾剂吧？哎，对对对，就是这个名儿。行，可以用啊。你现在这个把这个药用上啊，就是它不起效快嘛，可以直接作用在这个气道上。像是在外头这种成天刮大风的，还有什么花粉的，就是提前用上，能在这个哮喘没发作之前的话，就把它摁住。但是我现在还有个担心啊，就是我挺长时间没用了。你说现在的这个药罗盘激素，它对我这个后续治疗它有影响不？我还以为你担心啥呢？这事儿你就别瞎担心了啊！把心放肚子里头，这都啥年代了，怎么还能有这种痰激素色变的呢？这个布地奈德吸入气雾剂啊，它是属于一种局部的激素啊，激素含量是很少的，而且呢，它是从这种口腔吸进去，直接作用在这种肺里，在肺里起作用，不会干扰全身治疗。就连这种2岁以上的这个小孩啊，什么孕妇啊、宝妈都能用，还是比较安全的，放心吧。啊，那行，杜大夫。听你说完之后，我这心里踏实多了，敞亮多了。每天我就爱看你视频，我自己在家总瞎合计。就听完你说之后，我更放心了。听我说话你就踏实了呗，但是我还得跟你叨叨几句啊。这个大风天啊，就出来你这个不戴口罩哪行？你不犯哮喘谁犯哮喘呢？还有就是这个把这个围脖啊围上点，戴上点啊，出去多活动活动啊。行了，别一天瞎合计，赶快走。行，那好的，主任啊。